再來是有關嘉義縣長的選戰，民進黨的參選人蔡宜妤是招共黨的民雄鄉長的參選人陳宗儀到民雄的幾仔厝探險，互相來友台着聲量。若國民黨這屆無提名，是採用在野大聯盟支持無黨籍的吳品瑞。一行一要出來，就雄雄嘰甲遮大聲。頭前民雄的鄉長參選人陳宗儀好驚一個水月頭，民進黨嘉義縣長參選人蔡宜妤早起行來到民雄的幾仔厝老街古厝。大四爺就是鬼王，伊嘛是觀音，是民間的化身，化身為鬼王，大家的鬼帶走，所以迄是最重要的一個文化。原來是因應舊曆的7月，蔡宜妤用特殊的方式宣傳民雄的大樹雅節。替地方員工爭取獻光，也先選替陳宗儀助選。這邊蔡宜妤咧扮演黨內家寶，另外國民黨年底選舉無提名，是由無黨籍的副主市長吳品瑞參選。努力的積極爭取，不管是國民黨或者是民眾黨，甚至其他的中間選民的一些民眾的支持。嘉義縣需要的是一個真心，就是為嘉義縣民來關心、來服務的一個縣長，而不是說哪一個黨派的縣長。吳品瑞話在野大聯盟，是講國民黨拿嘉義縣放棄提名。本地檢證國民黨嘉義縣東部主委的立委王玉敏向請示專政台中，加入江啟臣的競選團隊做副主委，而且由關嘉義縣東部主委蔡明憲來接任。是講離選戰敢若剩3個多月，地方東部雄雄話將也好哪樣基戰殺不逃生。其實我覺得一直以來，是不是因為嘉義縣就是艱困選區，歷任的黨主席，我覺得其實沒有任何一位都是很重視嘉義縣。面對記錄，王玉敏強調，江啟臣有經過黨中央的全面考量，地方東部也已經有人會當接手，未影響到嘉義縣的選戰。2026嘉義縣長的選情，那也甲希望帶着的在野大聯盟，希望穩定軍心，另也是拼守護執政版圖。